嗨 Rose 的 solo 新曲 On The Ground 你们都听了吗？最近一直在循环播放，已经被洗脑了，真的非常的好听。每一场 live 的造型呢都非常的好看，其中哪一套是你的做梦素材呢？前几天呢 Tini Winnie 呢给我寄来了一块布头子，对，你没听错，是一块布头子。他们说丢了可惜，然后就把它寄给了我，是一块非常漂亮的格子布。我就想着用这块格子布能不能做一件 Rose 的同款打歌服呢？我好希望可以成功啊！话不多说，大家呢快3连起来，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So far from